你看，我比划的是什么？看不出来？怎么会？我比的这么好啊！你逗我！哼哼，必须得有惩罚。下面请注意，小心恶犬。 赶紧趁热尝尝，好不好吃？<laughs> 哎，对了，糖葫芦你尝了吗？怎么样？啊，没有。就是这么可爱的糖葫芦，又是你喂我，我有些舍不得。 什么东西？啊、哦、原来是雪。嗯，现在好了。哎，好啊，恶作剧以后就要逃跑，这可不行。